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玉芳，欢迎大家收看《生活智多星》。俗话说，疑心惊底烧，头水塞惊俩老，所以这个医生对于治疗咳嗽呢，真是常常伤尽了脑筋啊。到底这个咳嗽要怎么治疗才会让身体健康呢？赶快来请教今天的两位专家。首先为您邀请到的是我们的小儿科医师陈慕容陈医师。玉芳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我们的中医师刘宗翰刘医师。玉芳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这个我们要请教今天中西医两方面的看法，关于咳嗽这件事情啊，因为咳嗽真的常常有一种久咳不止的痛苦啊，然后怎么吃药也吃不好。这个先从刘医师这边来看好了，我们这个关于这个咳嗽这件事情，疑心惊底烧，是不是真的你会怕呢？的确，很多咳嗽是很难处理的，尤其我们中医的基层诊所的角度，常常会病人就会说已经看过了什么什么大医院啊、西医的诊所都看过了，啊，那够得少啊，然后才来找我们，所以我们常常是最后这样收尾，是。所以这个咳嗽对于中医来讲，真的也是很困扰，对不对？对。那这个陈医师您的部分的话，对，的确哈，刚刚讲说疑心惊底烧，这个基本上来讲，我们会说我们跟病人在基本的观念不一样，就造成治疗部分的困扰。太多人都觉得咳嗽就是感冒，感冒就应该1个礼拜内就会好。所以当他咳嗽咳了2个礼拜、3个礼拜的时候，他就觉得啊，那医生的药物都没效，为什么我感冒那么久？实际上，大家先建立起这个观念，咳嗽不见得等于感冒哦。我自己诊所，有一个节目的主持人，他来找我看病，他说他每次只要坐在台上要开始讲话，他就觉得喉咙痒痒的，就觉得有一点痰，就觉得开始想咳嗽。他想要把这件事情治疗好，所以咳嗽不见于等于感冒。那什么东西会让你咳嗽？好多哦，我以前老师最喜欢问我这个问题，他至少要我背100个。造成咳嗽的原因，肺炎会咳嗽，感冒会咳嗽，胃食道逆流会咳嗽，鼻涕倒流会咳嗽，鼻窦炎会咳嗽，压力会咳嗽，好多事情都可能造成咳嗽。所以你要去找出原因，然后再从原因开始来治疗，而不是每个咳嗽都说是感冒，然后感冒为什么医生都弄不好。好，那这个我们今天就要好好的来研究咳嗽这个困扰大家的问题啦。我相信很多爸爸妈妈也是对小朋友咳嗽，还有老人家咳嗽都非常的伤脑筋。从中医的角度来讲，我们常听到长辈跟我讲说啊，他可能是热咳，他这个是冷咳。到底什么是热咳，什么是冷咳呢？好，我们来看一下哈。其实中医区分的方法很多啦，但是一般来讲比较常见的，像这边讲的，冷咳、热咳或是风咳。风咳哦，还有这一招。其实中医有很多形容呢，都是比较文学性的。像风吹来吹去，突然就咳了。像刚刚有提到，老师一站上讲台就咳了，那可能像风咳，就是突然之间来的。好，就像我们说起荨膜，是不是？一阵风吹过来，它就起疹子了，是不是？对，都一些形容词啦，形容词而已。那现代可能比较类似一些敏感的啦，或是压力引起的咳嗽。是。好，那热咳这边呢，就比较像是发炎很厉害的，所以它会咳得很凶，是。然后喉咙会很痛，或者是痰的颜色会很可怕，黄色、绿色，或是痰会很粘稠，或者他鼻子症状啊，黄鼻涕会很多，这种像发炎很厉害的。那冷咳会比较解读，就是说身体的血液循环不好，不够好。那又因为很多原因咳嗽，不一定是感冒嘛，很多原因咳嗽，那呈现出来就会是咳得好像很重声音很重，然后呢痰是可能稀稀的、白白的，甚至像泡沫一样的。那鼻水是清清的。那不一定头痛或这个啦，这个也许跟感冒比较有关，但是它大致上是属于比较冷咳的。没想到咳嗽还分这么多种，在中医上，西医是没有啦，西医咳嗽就是咳嗽嘛。对，西医比较少讨论到这部分了。好，但是我觉得最重要就是，我如果小朋友咳嗽去看，医生常常会问我说，那他有痰吗？咳出来痰什么颜色的？所以痰的颜色也是判断咳嗽的原因的一个方向吗？对，但是痰的颜色呢，其实我
我们也没办法100%呢能够当做诊断啦。我想要给大家一个观念呢，就是黄不黄不是最大的重点啊，是这样吗？黏不黏可能比较重要，所以可能家长要观察到底是不是痰很黏，或者痰是轻轻的、稀稀的。那当然如果像是已经到有点绿色的痰啊，这个应该是会有感染嘛，会有细菌感染这些，那当然就是属于比较我们中医讲的热性的，热咳啊这些，就比较严重了，是不是？是。那因为有时候我们只是，比如说突然间跟人家讲话，突然间一个小咳嗽，一口痰上来，可是没有颜色，就是 OK 是不是？对，那可能不是什么发炎的现象，过敏。就是一阵风吹过来。那如果从西医的角度来看，痰的颜色应该很重要吧？应该这样讲哦，太多人都看到黄痰呐、绿痰呐，就觉得这个好严重，好严重哦。对。那其实痰它是呼吸道的分泌物，那呼吸道的分泌物呢，它主要是可以粘除外面进来的一些异物。然后这个异物一进来身体里面呢，身体就会派出一些免疫军队跟它打仗，所以其实痰的颜色主要是免疫军队跟它打仗造成的尸体残存在那个地方。病毒就对了。细菌或病毒，再加上你身体里面的免疫细胞造成的颜色。那如果你说真的因为这痰的颜色会不会是很严重的细菌？其实最要确定，如果你同时有发高烧，其实去把它做细菌培养。那看到是什么细菌，有些细菌你还不见得培养出来之后，你就告诉自己说是哦，因为你嘴巴里面呼吸道本身就有一些细菌在里面了。所以西医的立场，痰的颜色是参考，但是不是100%绝对的严重性。但是有一件事情要注意啦，如果你咳的是血，那就不一样了。你说八点档都这样演啊，我的痰是红色的，那真的是严重啦。但是绿痰、黄痰或许不见得等于严重度了。可他们有时候会问我说有没有血丝？如果只是一点点血丝，有可能是因为你为了把痰咳出来，那个力道太大，让微血管破裂，血丝混进去。但是你像林黛玉那种咳血这种出来的那个，就要担心什么肺结核啊，或是一些比较奇特的疾病了。所以林黛玉有可能得肺结核，对不对？有可能，也是有人这样子认为，对不对？对。好，那我们就是说，如果咳嗽的时候，是不是一定要把痰咳出来？还有另外一种状况就是。咳嗽，你没有料到你会有痰，但突然间就来一口痰了。这时候四下不方便吐痰，没有卫生纸，很多人他会再把痰吞下去，这样子 OK 吗？其实 OK 啦哈，我们小孩子哈很多都不会吐痰，对，所以他来看门诊的时候，最常抱怨的就是，这痰都没吐出来，弄一直吞对巴肚内底进去会不会怎么样？痰哈，小朋友咳到喉咙里面，他不懂得呸，他就吞到肚子里面。肚子里其实有一个很好的杀菌呐，叫做胃酸。你什么东西放到胃酸里面，几乎都被做掉了哈，所以吞到肚子里面去没有关系，还 OK 的，还算 OK 的。好，那有些如果到喉咙可以呸出来，这个也没有关系。那有些就是咳不出来啊。对，好，那咳不出来就比较辛苦了。我通常都会建议说。当你痰比较粘稠的时候，喝一点温热的水分。温热的水分有一些水蒸气的效果，可以稀释掉。然后第二个是浴室，你洗澡的时候，你不是会放热水吗？里面有一些水蒸气吗？其实也有一些稀释痰的效果。然后第三个就是爸爸妈妈帮忙孩子拍痰，不见得局限在小朋友啦。其实那个老年人。卧床，他咳嗽没有力气的时候，我们也不希望他痰粘得太紧，所以我会建议帮忙拍痰。这我小孩子如果生病咳嗽去，医生都说今天要先吸个蒸汽，吸完蒸汽一定要拍痰哦。对，没有错。好，所以来这个小孩子又出现了。我们拿个蒸汽让他吸，或者说让他喝点温热的水分，然后呢就要开始拍痰。请各位记得哦，这是他的背部。中间是脊椎骨，这边我们可能拍的时候要错开，拍两边，这个右边肺部跟左边肺部。然后各位想想看，痰我们总是希望能够让它到喉咙吞到肚子里，跟着大便出来没关系。所以姿势上来讲，应该是脚高一点点，头低一点点，
请你所以他很不舒服嘛，请爸爸妈妈在脚上放一个小枕头，然后让你家里面的小朋友趴在上面，屁股高一点点，头低一点点，然后这边是脊椎骨，手成杯状，啵啵啵啵啵啵啵，拍右边可能拍个5分钟，拍左边可能拍个5分钟。那提醒哦，如果孩子太小，他哇哇大哭还好哦，如果忽然间不哭，你还要低头看他一下哦。塞住了，鼻涕塞住了，有没有可能是鼻涕塞住啦，或者说那个痰一口痰哽住出不来了？所以随时要注意他的脸色、肤色、呼吸啊，哭闹是没有关系的。那还有一个重点啊，各位想想看，如果你的孩子刚吃完东西，你摆这个姿势在那边拍痰，他应该会吐得一塌糊涂啦。所以吃东西前拍，拍完再让他去喝奶、吃东西，吃东西过后不要拍。好，所以这个拍痰呢，的确是对于我们咳嗽的症状的确有缓解。在生活中还有哪一些东西可以帮助我们缓解呢？休息一下回来告诉你。好，当了一个新手的爸爸妈妈，如果要对小朋友进行拍痰动作的时候，这一定要有一点技巧。对，所以我刚刚把我们讲的技巧整理出了一张表格给大家看一下。第一个上面就有写，空腹的时候拍啊，你不要喝完奶再拍，真的会吐得一塌糊涂啊。第二个，可以先喝一点点温热的水，但是如果孩子还没有加副食品的时候，可能4个月、5个月以前就不需要特别温热的水分。第三个，我们拍痰的这个动作其实是希望手的力道震动到肺部，所以孩子的衣服不要穿太多了。你把它穿一件棉袄，结果你拍，震动都是只是震动到棉袄而已，根本没有震动到他的肺部。第四个，拍完痰之后呢，把孩子翻过来，有一些鼻涕啊，帮他稍微清理一下啊。第五个，当你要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可能手上有一些太尖锐的装饰物品，都尽量能够拿掉就拿掉。手指虎是吧？所以平常就带着手指虎，这样也蛮狠的。好，所以这个拍痰呢，有一些基本的概念，就是这个提醒大家一下了哈。那刚刚提到这个咳嗽呢，在中医的方面呢，如果我要望闻问切，就要先看一下这个人他咳嗽的体质，再来判断怎么下药，是不是？对，其实很多家长有经验的家长就会发现呢，比如说家里有2个小孩，老大呢每次生病，他大概就是怎么样发高烧，痰很多；老二每次生病，他就是不会啊，就低烧啊，或是什么流清清的鼻涕。这是为什么？因为体质不一样。所以其实中医很看重这个体质。那第一个要先跟大家说的是，诊断常常像是选择题，所以我们刚刚要选择是鼻窦炎还是气喘，这个呢就会要有一个选择，但是体质会好像申论题一样，它没有标准答案。好，但是我们还是有一些方式可以稍微去区分一下。好，例如说这一些呢，像是比较燥热体质的孩子会有的反应啊，例如说会发高烧啦，或者是天气啊一变化的时候就会便秘，大便大不出来啦，或者是他本身的个性就是比较讲话很快，讲话很多，讲话很大声的，好。那另外呢，比较虚寒体质的孩子，他的反应，好，譬如说，感冒的时候就拉肚子了，或者是天气一变化啊，或者怎么样，就会容易晕车、晕船啦，或者是容易不舒服。那另外他的个性呢，可能内向啊，活力比较不够，所以这些是一个大致上的区分。所以，如果家长或者是中医他已经先把体质抓住了，那么几乎每一次的那个生病的时候，他的用药方向其实就会依照这个方向，也就是说，他的咳嗽可能10之8九都是会偏冷咳。如果是虚寒体质的孩子，如果是本来就燥热体质的孩子，他可能每一次的咳嗽都比较会偏向热咳。结果我儿子是感冒的时候容易拉肚子嘛，然后这些流鼻水啦，但是呢，
他个性一点都不内向，活力也没有不足。对对对。那这样还算虚寒体质吗？所以他会很复杂。我刚才讲的，它是一个申论题嘛。对。所以他就会没有办法100%符合，所以中间就还要再去做一些很细微的调整，因为中医有五脏六腑嘛，它也许哪一块是热的，哪一块是冷的。哦，所以这个还是要看很有经验的爸妈啊，沟通之后才会知道。那每次就是我们稍微有一点咳嗽，稍微有一点痰，那个长辈都会跟我们说啊，先去吃个八仙果啦，好，不然就喝个枇杷膏啦。这个东西是有效的吗？先讲枇杷膏。好，枇杷膏因为大家都知道嘛，甜嘛。对。所以如果是还在发炎啊，还在比较厉害的咳嗽阶段，就不建议。但是如果已经到了就是说要保养的阶段，譬如说就是喉咙痒痒的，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就喉咙很痒，很想咳嗽，这样子就可以用。那像八仙果呢，其实就是古时候的喉糖嘛。现在有很多的各式各样的喉糖，所以那个也是去暂时舒缓喉咙的感觉。所以它只是暂时舒缓，而没有治疗的效果，没有办法根本治疗咳嗽。哦，那有时候我去西医那时候，它会有那个也是很像喉糖，但是是什么实力消啊？喉片，那个有效吗？也是让喉咙舒服一点点，但是实际上的效果可能还是需要时间。单纯讲感冒就是病毒感染，就是时间要度过了。那如果是其他的咳嗽，你就是要找出原因。但是当你觉得喉咙痒痒的不舒服，如果你可以把喉咙痒的感觉压制住的话，其实那个咳嗽的次数是会比较少的。但是我要额外再讲一下那个甜其实甜味本身不会让孩子或是让大人咳嗽变明显。如果我们一个孩子到你面前，我们跟他说啊，感冒不能吃甜的，不能吃糖果，其实我都会觉得是里面的人工添加物、人工色素可能让你的咳嗽变得更明显，而不是这个甜味。所以也要安慰各位爸爸妈妈，你想想看，很多孩子的咳嗽药水都是糖浆。糖浆甜味本身是不会让孩子咳嗽变得更明显。甚至于在外国的文献里面说，如果孩子咳嗽很严重，1岁以上的孩子可以给他1小匙的蜂蜜。蜂蜜的甜味可以让他咳嗽稍微缓解，不会让他咳嗽变得更剧烈。所以你知道我在美国的时候啊，买到一种东西，我儿子开心死了。那个叫做，就是你咳嗽喉咙痛的时候吃的一个棒棒糖。你们有遇过那种东西吗？有可能他甚至把药的性质在里面。外国好像还有退烧的冰棒哦。对，他们是有这样子的设计的。就是因为小孩子你要教他吃药太困难，对不对？就他把它做成糖果的样子。可是的确，我的疑虑就是像刘医师，我们以中医的角度来看啊，不就是每当讲 DNA 吗？其实咳嗽有很多的东西是不能吃的，长辈会跟我们讲这些东西通通不能吃。我们来看看有哪一些是真的，哪一些是误解。牛奶不能喝，生姜因为你咳嗽是热嘛，所以生姜。香菜我就不知道为什么不行了，熟萝卜也不行吗？煮熟的耶。橘子好像也不行，说那个什么比较生人咳嗽如果吃橘子会咳得更严重，咳更久。炸物也不行，糖果也不行，咖啡不行吗？这些食物可不可以就2位的中西医的角度来帮我们解释一下？是，其实很多食物我们第一个要区分它是生的还是熟的。所以其实像这边的熟萝卜呢，就不会造成咳嗽变严重嘛，但是生的萝卜就会。同样橘子也是，如果当做水果吃的话，它比较生冷，所以它有可能会让咳嗽变比较厉害。那但是如果把橘子那个什么蒸熟之后呢，虽然也不见得都能够治咳嗽啦，但至少不会变比较严重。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食物的性质比较燥热，这里面有什么呢？例如炸的东西，例如糖果，例如咖啡、生姜、香菜。这是它的性质比较燥，咖啡香菜性质比较燥啊。凡是属于这个辛香类这类的，不止香菜啦，胡椒、辣椒，所有的香料类的，感觉比较温，对不对？比较热。是。那牛奶这边其实，如果是冰牛奶的话，是因为它
冰的关系，对某些咳嗽是不好的。那如果是温热牛奶，其实对于一些所谓的燥咳啊，其实还有一点缓解的作用。所以这些要分得比较清楚。好，就是说，如果是这个这个是真的咳嗽，有一些东西就真的不能吃。那如果是过敏引起的咳嗽，通常会怎么治疗呢？从西医的部分，如果是过敏引起的咳嗽哈，大部分它是因为过敏造成气管的收缩，然后呢，孩子吸气吸得进去，吐气吐不出来，所以只好用咳嗽这个力道，压迫出空气。所以大部分如果真的要治疗哈，第一个还是过敏源的避免嘛，那第二个就是用一点点的支气管扩张剂帮忙他把气管松开，那他咳嗽就会比较舒服。然后最主要的原因还是气管的发炎，所以我刚刚说过敏源的避开是很重要的。所以他每次医生都叫我们先 sting 有没有？先吸真气。其实吸的是真气之外，如果他可以再加一点点气管扩张剂，效果会更好。对，他有时候就会说你用水吸就可以，或者是有时候会给我一颗药，对，药水就是滴在吸真气里面。我想那个就是支气管扩张剂啊。对，因为我们已经当妈妈生了3个小孩，已经很有经验。如果小孩子睡觉的时候声音是咻咻，那就是气管太紧了。对，那个其实气管太紧是委婉的说法啦。如果更进一步要告诉你明确的诊断，他会告诉你真的有点气喘了。对，已经开始接近气喘的真相，马上就要用真气。定了来了，对不对？对，把气管松开，其实它会舒服一点。但是追根究底，气管的发炎还是要去控制住。但是因为有时候3更半夜它就来了，我们要先度过这一关，明天才能看医生。半夜这个快要喘起来呢，我个人可以提供一个小撇步啦。就是又请到他。我们这次熊真的好重要。其实在家最容易的就是吹风机。吹风机是我们好像用温灸的方式，就在小朋友脖子后面这个区块用吹风机把它烤热。好，那在半夜有时候，因为这边有一些穴位嘛，是跟肺部比较有关系的。有时候快要喘起来了，这个方法是一个你没有什么药可以用的时候，家里没有那个蒸汽机的话，对，可以帮助呢让你度过撑到早上再去看医生这样。所以家里面的吹风机也要好好的利用它，对不对？咳嗽如果咳太久，你一直久咳不愈，这时候你就要怀疑自己是不是慢性咳嗽。慢性咳嗽其实是很多疾病造成的，常见原因有哪一些呢？抽烟吗？抽烟会造成慢性咳嗽，有可能。抽烟会，能够不抽就不抽。对，抽烟不止害自己，还害别人。很多老烟枪就是常常在咳嗽，对不对？而且你知道吗？就是抽烟的人抽到最后，他其实全身上下他的皮肤冒出来的气都是烟味。我常常闻到那个手指，有没有？或者是呼吸都有烟味。气喘刚刚提到了，会造成你的慢性咳嗽。过敏性体质也会造成你的咳嗽。慢性阻塞性肺病这是什么？就要医生来诊断了吧？对，这个也是要医生来诊断。好啊，它主要也是因为那个呼吸的时候气管的这个收缩造成的影响，甚至于，反正这些都跟慢性咳嗽都会有一些相关，包括往下面的鼻涕倒流跟胃食道逆流。那很多人想说胃食道逆流为什么会跟咳嗽有关系？人家说一恰生嘛，然后影响刺激到喉头，也会让你喉头的感觉不一样，所以会有咳嗽的情形发生。所以我们一定要平常就做好保健，对不对？好，到底如果我们这些咳嗽还有什么办法可以治疗它呢？休息一下，回来告诉你。好，刚刚提到，如果在西医这个部分，我们家小孩子如果这个咳嗽半夜夜咳的话，一来我就先给他来个蒸汽啊，蒸汽完之后再把他的痰拍松，方便他的力气，因为小朋友的力气不够大嘛，所以他力气痰松一点，他就可以把这个痰给咳出来，这样子感觉就会好一点。那如果在中医这个部分呢，通常会怎么处理呢？
对，我们这边可以看到，在中医方面常用的治疗咳嗽的药方啦。那其实，大致上就要区分说刚刚讲的，有寒、有热啊，有燥啊，有过敏的。所以像第一个小青龙汤，其实这边的处方都是很简单的处方，那其实效果也都蛮好的。比如说小青龙汤呢，它对于那个比较会喘的、体质比较寒的。这样子的咳嗽其实就蛮有效的。那如果是喉咙就是很干，痰甚至咳不出来，那以干的那个感觉为主的这种叫做燥咳呢，其实可以用到麦门冬汤，这里面有很多就是润喉的药材。那另外底下这个麻杏甘石汤呢，里面有很多比较清热啊、消炎的药材，它可以用在所谓的热咳、发炎比较厉害的。那另外这个桑菊饮呢，就是有点我们刚刚讲的风咳啊、过敏咳啊、痒痒的咳那可以用到这样子的药方。桑菊散桑叶菊花对，它就是做成药粉状，是不是？那其实药粉跟那个汤剂都有啦。好，所以这是平常可以喝的，这是用喝的吗？这应该是说在中医师在看病的时候比较常会开出来的药方，但这边有一些的味道其实不是那么适合平常来喝。平常来喝，就像我们今天带来的这个鱼腥草啊，这些药材煮茶喝，这味道是比较好的。就是如果平常就有一种小咳嗽的真相，就可以自己在家里面煮这个茶来喝。虽然它的名称呢是叫做鱼腥，可是其实它干燥之后是很香的。真的有一点您可以。前面有那个可以闻看看，其实我这个这是鱼腥草是不是？是，你可以闻看看，其实它是有一点那个淡淡的清香，淡淡的青草的香气。而且如果它煮成茶之后给小朋友喝，小朋友会觉得还有一点点甜甜的。它本身带甜味是不是？它有一点点甘味，所以已经算是不错。如果加蜂蜜更好喝。好，那我这边提到的是说，刚好讲到蒸汽嘛，所以其实。我们也可以用中药让它变成水蒸气把这些挥发性的一些精油能够在水蒸气中让小朋友可以吸。那但是方法当然要注意啦，因为毕竟是婴幼儿嘛，我们要怕它烫伤这些，所以其实就是煮滚之后放到保温的插电的茶壶。那小朋友就睡他的，那我们就是让房间里面。循环这样子的一个蒸汽，这样，当然大人比较辛苦，就要注意着不要烧焦啦，或是注意用电的安全。那其实这个鱼腥草这个药材蛮好用的。是就是有时候还蛮常听到鱼腥草的，而且它很便宜啊，台湾到处都有，就青草药店就可以买得到。对，它最常用在哪里啊？其实它最主要就是用在呼吸系统。所以你可以用喝的也可以，然后用蒸汽也可以。一般夏天也有很多民间就是拿来保养，例如说预防泌尿道发炎啊，预防中暑啊，也都可以用。那我们有时候就去中药店的时候，就会我很疑惑，我是要自己抓草药回家自己煮来喝，还是说它上面就写的科学中药？哪一种还是要自己煮3碗煮成1碗的那种？是啊，其实最大的原则就是，如果各位想要用看中药的话，就先去找你们家附近的中医师咨询一下。那关于科学中药跟这些传统的药材有什么差别？其实它是制作方法的不同嘛。科学中药是把这些药材煮了浓缩之后，再像我们把牛奶做成奶粉那样把它干燥成粉。所以其实它的效果是差不多，但是它的浓度会比较浓一点，它的浓度会比较不够。浓度反而不够。是。是这样子哦。好，它的量比较少。所以大家可以判断自己想要用哪一种方式。那我们来问一下西医这个部分。以我的角度来看，我从小到大，我们刚刚前面有提到，我小时候哪有什么健保啊？对不对？看个医生，听说是贵的不得了，大家一听到医药费就要吓到要昏倒，更何况我们家有5个小孩，有没有？所以如果我们一旦不管是感冒还是咳嗽，一定是去1罐20块感冒糖浆、咳嗽糖浆。所以可是你看我们小时候喝一下也好啦，现在为什么这么麻烦，还吃这么多东西，还不见得好呢？这个糖浆的部分，其实它是有一些止咳的效果，没有错。也提醒有些
咳嗽糖浆，其实它里面有含一点点吗啡的效果。特殊品牌、特殊种类的啦，这个让医生去判断，年龄太小的真的不能用。吗啡微量吗啡的效果呢，我们就会担心说，喝了之后它的副作用叫做呼吸的抑制。你喝了之后觉得好像麻麻的，没有那么痒了，你就比较没有那么咳。可是，在2岁以下的孩子，甚至6岁以下的孩子，就担心说，喝了这个药之后，造成他呼吸抑制，连呼吸都不呼吸了。那你真的不会咳嗽，可是真的出人命了，太危险了，是不是？对。好，就是那个是不是一个甘草止咳水？哦，对，就是那种成分，它里面其实它有含一点点叫做 opium， 就是鸦片类的成分。可是这个是在国家是 OK 的，是准许的。OK 哦，真的，你让医生判断，觉得你真的咳得太严重了，可以来使用。其实医生开立是合理的，但是年龄太小，请爸爸妈妈不要说，我昨天喝了这罐咳嗽药水很有效，就把同样一罐药水拿给小孩子喝，其实就有危险了。而且这个甘草止咳水，如果还有爸爸妈妈还没有接触过，我一定要跟你们讲。它太难喝了，是不是？甘草止咳水听起来好像应该干干甜甜的，甘草，但它明明就是甘草的味道，它里面一点甘草都没有吗？不是，没有甘草的味道。哦，没有甘草的味道。我跟你讲，它超难喝，难喝到小孩子宁愿咳嗽咳死了，他也不喝。对，而且大人要喝也很辛苦，因为真的很难喝，对不对？但是这个甘草止咳水是一般药房自己不用医嘱就可以买得到的吗？哦，应该是要医嘱，要医嘱才拿得到，对不对？你要去看病，让医生开处方签，你才能够去药房买得到这个药哦。那我真的很想要问，就是我每一次到这个带小孩子去看小儿科的时候，他就会问我说家里有没有止痛退烧药，然后我就会说没有，然后就会开给我粉红色的药水，然后我如果说有，也是开给我。另外一种粉红色的药水，以至于我到最后冰箱满满的都是粉红色药水，然后我就很难判断说，是更瓦固啊，哪一瓶是可以喝，哪一瓶是不能喝？现在的状况是要喝哪一瓶啊？好，我们都会建议说，如果真的医生开的药水是你家里面有的，你甚至在医生开的时候就跟医生说，我家里面有了，还有，你可不可以就不要开了？但是当你讲这句话的时候，你要确定几件事情哦。第一个，你拿了一罐糖浆回家，或是退烧药水，或是咳嗽药水的时候，请你放在阴凉处，不要晒到太阳。我放冰箱其实我不会建议放冰箱哦，因为其实温度下降会影响到这个液体的这个浓度，所以有的时候，例如说你喝了多少，然后剩下多少放冰箱，其实下次再喝可能就不见得那么恰当，所以放阴凉处，不要晒到太阳，不一定要放冰箱。第二个，如果开罐了以后，当次使用可能1个礼拜喝完了，或是1个礼拜没喝完，开罐了以后，当次就丢掉了。那如果没有开罐，1个礼拜以内，因为其实如果你认真喝1个礼拜内，大概就喝光了。对啊，3天就喝光了。对啊，那如果你没有开罐的，你可以看上面的保存期限。保存期限以内，照道理来讲都还可以用，但是你要放阴凉处，不要晒到太阳。那请问他现在已经在冰箱里面了，我要把它移到阴凉处吗？还是还是要丢掉了？我看如果你摆那么久，就整组一次大扫除弄掉，那也趁机跟各位讲一下哈，那些药水哈。这个瓶子是可以回收的，但是药物或许你就不要倒在马桶啦，倒在下水道，你可以拿一个这个密封袋，然后里面放一些你擦过桌子的卫生纸，或者说咖啡渣，然后把你的这些药水就倒在里面，就等于是一包垃圾，然后把它密封起来就丢掉了。那偶尔你家里面有太小的小宝宝，有没有尿布，就把它倒在上面。包起来也等于是一包垃圾，然后那个塑胶瓶就是回收。哦，原来是这样，我好认真，我还送到药局去回收也有药局可以帮忙你做回收的动作的。我好认真，那个瓶子还要先洗干净才能回收，然后里面的药水要倒在夹链袋里面，然后拿去药局回收。哦，你算就领金了。因为我们有3个小孩，所以这种东西很多，你知道吗？然后我每天都在想说，
大家都一直说那个河水污染、土壤污染都是跟药有关，所以真的还是提醒大家稍微多做一个动作，对不对？好，不要倒在下水道，倒在马桶里面。好，这个是对我们国家环境的保护。好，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讨论我们自然生活里面，如果你来不及吃药，有什么这个平常的东西就可以帮助我们止咳的呢？好，在这里我还是要大大赞美一下台湾的健保制度啦哈，因为我很多朋友呢从国外回来，他们都是回来看医生的。那我说，那你们人在澳洲、人在美国的时候，如果你们生病了怎么办？因为他们可能来不及去看医生，比如说像咳嗽、感冒这些小疾病。那我有一个朋友从澳洲回来，他就跟我说，哦，他每一次咳嗽啊、感冒的时候，他第一个先吃的就是盐烤橘子，就是这橘子上面那个剥一个洞，然后把盐巴放进去。然后再把那个盖子盖上去，然后在那个瓦斯炉或烤箱里面烤。然后他们就说每次就是必吃必有效，有效吗？钟医师？从中医的角度哈，这个橘子、柳丁、柠檬，都是芸香科的植物，草字头的芸香科的植物。那这些植物其实呢，它的皮呢，其实都含有一些成分是可以算是舒缓气管的，所以这是为什么？但是通常都要加热煮熟之后啦，所以为什么就会有很多这些方式，蒸橘子、烤橘子啊、烤柳丁什么，所以是会有一些作用，真的还是有，不过还是要看人，就是刚好就有效，对这个体质有效，它就有效。那我们如果看那个中国历史剧，常常看到他们就说咳嗽就是来个冰糖水梨呀，有没有？这种有效吗？对，像是冰糖燕窝、冰糖水梨这种，就是我们刚刚讲的燥咳，就喉咙很干，或者是一到冬天的干燥空气就更会容易咳嗽，那样子就是润喉的啦，或者是讲话讲太多的，主持节目啊、讲课啊，讲话讲太多的，就是用那样子来保养。保养有用，就平日多保养。对，每次他们一定写什么润肺止咳，所以润肺跟止咳是在一起的。冰糖水梨。好，那这个接下来以现代化的眼光来看，最近在网络上又非常的流行这个用柠檬煮可乐，他们说对止咳也很有效果，真的吗？两位有人遇到妈妈来问你们这个问题吗？有啊，我们其实开诊所哈。什么秘方都被人家问过了，都问过了。那我当然是比较实证医学嘛，我们都会说你可以吃吃看，如果有效回来告诉我。但是有效的跟没效的，反正我们听过的没效的占居多啦，因为他既然有效的就不会回来再给我看病了嘛。对，所以回来他就跟我说，效果或许不是那么好了哈，所以。各位可以试试看，我想或许不见得有坏处啦，但是好处如果有好处的话，跟我们说一声。柠檬煮可乐是不是？对啊。其实这个呢，在传统上讲起来，黑糖啊、煮姜啊，对于一些虚寒的体质的小朋友的咳嗽是有作用的。那我们想想看，可乐嘛，你把它熬到那个气都没了，那是不是就剩下糖？就是所以我猜想，也许有一部分是这样。也许有一部分是抚慰了小朋友生病的心，有没有哈？妈妈平常不让我吃糖，今天我吃到了，心情好好哦，感觉咳嗽也好了。那这个很多人在止咳的这个秘方里面，刚刚我说的冰糖水梨嘛，还有人教我什么冰糖水梨加一点百合，要不然加一点杏仁、川贝什么的，所以杏仁也很有效吗？对，杏仁其实自古以来就是拿来就是所谓止咳用的，但是杏仁我们现在其实市场上有分所谓的食品等级的杏仁，就是杏仁茶，那样子味道是甜甜的杏仁，还是药用的杏仁，药用的杏仁其实吃起来是有点苦的，所以这两个其实是要做个区分啦，就是不能混在一起。所以也许你们去买到的杏仁茶是属于那个食品级的杏仁，但是中医师开给你的药材是属于比较苦的。
那我真的很想问一下陈医师，为什么半夜咳嗽咳得特别厉害，白天看真的觉得还好哎？那这其实有几个差别了哈。第一个，你各位可以想说哈，白天你的小朋友可能在客厅，或者说去学校，你看不到。在客厅呢，他可能接触的过敏源或许不是那么的多，所以场所不一样。你晚上在卧室嘛，白天在客厅嘛。第二个是这个温度不一样，白天可能温度稍微高一点点，晚上可能温度稍微下降一点点。哦，温度下降的时候，有的时候的确可能让孩子咳嗽变得比较剧烈。第三个是人体里面有一些荷尔蒙的运转，而这些荷尔蒙在白天跟晚上分泌的时候不一样，也可能让孩子在晚上咳嗽咳得更严重。那其实大家想白天妈妈很多事情要忙啦，你根本注意孩子的时间真的不多啦。那晚上呢，你的孩子就躺在你的旁边，所以咳嗽的次数在心理层面上感觉也会比较多啦。因为小朋友一咳嗽，妈妈你就不能睡。好，你整个晚上没睡好，你就觉得说他半夜都一直在咳嗽，是不是？而且各位爸爸妈妈很辛苦啦。孩子半夜咳嗽，你真的不能做什么事情。对，搞不好唯一可以做的就是去拿一个脸盆来摆在他旁边，因为怕他咳到吐。所以这个平常的保养保健就相形之下更重要了。今天我们刘医师要教我们一套养生导引，是不是？好，可以对于改善慢性咳嗽很有帮助。对，这个动作叫做举平手就是举手的那个举平手。待会我会示范，其实它的作用呢，我们知道那个中医很看重经络嘛，那肺经的位置是从这个锁骨这一边，然后走到手臂所以呢，这个动作其实很简单，爸爸妈妈可以带着小朋友一起练那就是站着或坐着都 OK。那我们把两手往前平伸那手掌心是向上的，然后再来就是像。我都会教小朋友说像挖土机要那个手臂要挖起来了就折起来，对不对？折的时候你的手指就会碰到肩膀，然后再来呢，就是把这个手肘再举高到等于手肘已经碰到头了，这时候往外张开，轻松的往外张开，真的有一种舒展的感觉，肺经的位置会舒展开。OK，那现在到平了之后，等一下先不要放下来，不要放下来，好。到平的时候，就是两手轻松的往外推，对，可以再平一点，就是尽量就是水平的状态。那手掌是朝外没错，但是呢，就是四指是朝上，那这个大拇指是有点朝外侧，就是可以稍微的水平，大拇指可以水平一点。好，那就维持这个动作，就是看似很简单这个动作，但要维持一段时间。小朋友大概从1分钟开始练，大人可能从3分钟开始练。平举3分钟啊？没错，就是维持这样，可以轻松的呼吸聊天都 OK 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气功导引呢，是很简单的动作，但是可以调动身体的经络。那大家如果还有疑问的话呢，可以上网去 YouTube 搜寻那个台湾养生学会，那我们有很多这个教学影片已经有放上网，大家可以参考。太好了所以你看，我就算坐着也可以，你坐着也可以练上班族、学生都可以做，对不对？好，那这个我们每次看咳嗽的时候，医生都会问我们一些问题所以你其实在家里面就要先做好准备，医生会问这些问题，望闻问切也很重要，对不对？好，来，其实各位很常遇到说扫就久的扫多久那想不出来。3天一礼拜都随便讲。所以呢，咳嗽咳多久请要记得要回想一下。甚至我会建议说，刚开始咳嗽的时候就稍微那个日记上或日历上稍微打勾，因为我有遇过太多人一开始咳嗽不在意，然后3个礼拜之后才要来回想的时候，都已经很难回想了。对。第二个就是说。到底他咳嗽是怎么咳？是一整串呢，完全停不下来，还是说看医生，中间还可以休息？有些人看电视玩玩具的时候不咳，然后平常妈妈在他面前就咳给妈妈听。对呀，好碍眼那第三个呢，就是说，到底咳嗽的时候听到的声音是有痰的声音还是没有痰的声音呢？那痰的颜色跟给医生讲一下，拍个照片给医生看一下，这些我想对于医生来判断都会有一些帮忙。第四个呢，什么时候
特别咳？是白天咳，晚上也咳呢，还是只有睡到半夜咳，白天看起来都还好？有的时候过敏跟感冒过敏比较容易挑时段，半夜特别咳；感冒就是一天都在咳，中间都停不下来。所以这咳嗽这点是很困扰着大家，对不对？如果这个大家对于今天讨论的内容还有很多疑问的话，也不用担心，到市面上搜寻这一本书《跟着中医爸爸调小儿体质》，你就可以豁然开朗啦。今天非常感谢2位专家提供这么宝贵的知识给我们，谢谢，也要谢谢观众朋友您的收看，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